起腿，双手后行，一面起，后手，沉静后身，上屈，下俯。坐椅，平后手，伸，跪，提背起，双手肩，提背起腿，双手后行。提背起，后手，沉静后陷，上手轻松。坐椅，平后手，伸，跪，提背起，双手肩，提背起腿，双手后行。提背起，后手，沉静后陷，坐椅，平后手，伸，跪，提背起，双手肩，提背起腿，双手后行。提背起，后手，沉静后陷，坐椅，三后手，平后，再后三后手，起，坐椅，各归拜位，同坐椅。
对面座椅，正共打有一空。接母架，项目级老母亲3鞠躬礼，前到礼躬，再鞠躬，3鞠躬，温到礼躬，再鞠躬，3鞠躬。心意义和爱祥110年人才干部精湛班开始，项目级老母亲3鞠躬礼，前到礼躬。再鞠躬，3鞠躬，温到礼鞠躬，再鞠躬，3鞠躬。恭请部前准备。